老师，你下面可以稍微拉近吗？有一个物体在那边。等一下。哦，物体再上去。哪是这个了？这个物体有没有看到？嗯。什么东西啊？好像一块木头。木头是吗？怎么不一样的颜色？辛苦了，不会了，还蛮好玩的。这样你们的速度很快啊，我们赚点钱啊，安全安全，好，谢谢，好，辛苦了，辛苦。猫鸡，他在等你哎、哦。是哦。对啊。是哦。我以为他在拍照哎。没有关系。不好意思。没关系。我以为你们在拍照。我要在这边休息一下。好，辛苦了。不会。好，不错。我想所以这个大坝尖山是在这个方向，所以我们祖先哈、从南投那边进来的时候，循着这个大坝尖山，循着这个，可能意识中这个岭线下来，到这个真实物那边，然后就来到这边开垦，后来就慢慢到的。像我们的话，循着这边那个大坝进去，左边那边这样进来到这个地方，然后。就慢慢到这个司马库斯边，所以这个地方叫做拉嘎海罗，拉嘎，我们现在也是我们的保留地哈，是这个里面的边的嘛，你看拉嘎，啊，你看这个地方啊，小米啦、中小米啦、地瓜，什么东西哈、你种了都很好，都蛮好的，所以以前祖先在这边开垦了，都没有。说没有东西吃了，好像每年都有。
对了、啊。嗯，是二三十多年前的时候，这个地方啊，狗熊蛮多，因为那个。也搞得绿化社嘛，搞不也搞绿化，反正你看见了对面。青冈里、下叶里。哦，反正给你感觉有点家务味，他们讲。所以那时候我们种的最多了，那时候也没有暴雨了，那记得二三十多年前了。嗯嗯。现在那个很少。那你养个什么？看你那个，马鸡过来，米鸡看你还来，但是给看你马鸡过来，米鸡了。嗯嗯。那个叫嘛，尤其是三枪了，看你马鸡，那个好听啊，那个。马鸡过来了，现在你说底下那里有山猪也有啊，这个地方马鸡都没有，但是山猪啊，有时候这个地方没有，它没有吃的东西了，它就还会离开到别的地方。山猪啊，嗯，像山江的话，对面这边就有了，尤其是上面这边也是都有，但是很少了，以前哈。西南山那边，中伊朗那边那个政府来，政府会来砍木头，从那边开到这边来。那是乌沙路，我说马哈都给你，大概都给你瓦拉什的，都给你瓦拉什吧，就带出一个小沟。这本来政府的政策，本来这个全部这个块木林拿给他古当瓜了，本来给他古当瓜了，后来就可能。可能也是很多人在讲说不要再砍了，所以他们就我们也有反应了，说这样不好了，后来就他们就没有继续砍了。有些地方也是往我们这边的是他们也是有砍过的，也有很多。所以我们的祖先不高兴的一点就是像讲的年纪长辈的话，我们开路这边的时候，因为后面是宜兰的，这边的水路啊，还有那个大型的猎物啊，他们开路砸山啊，还有砍木头了，全部往里面那个山进去了。所以我们这边就很少狗熊啊，还有水路啊，都跑掉了，只有山羊跟山羌，山猪是有，但是狗熊的话也是有几个了，但是不多了，来这边的很少。这个地方呢，可以说往去牧群的路是这个地方是比较不好一点，因为这个是悬崖嘛，但是没有像以前了。以前刚刚我们开发去牧群这边的话，那也是就是新啊，对了，新米哈什么猴道啊，是吧？那时候每天都会落，现在都比较坚固一点，就不会一直落了。但是、啊、还会有几个还会下来，除非是台风，所以有些游客来这边呢，如果是以后年轻人来了或是在部落解说的话，要跟他们说就要注意安全了，就要注意安全。但是游客是他们吧，像我们原住民的这个也是可以下去啊，你看这个都可以下去的。以前我们去钓鱼的时候，就这边下去很快，但是上坡的话就比较不好。就是有的，我们是不会怕的，但是旅客的话很怕。对这个，我们还是要不断的来修的，因为旅客是他们不习惯做这样的路，但是不会危险，就要小心就对了，叫他们说小心。小心这个。你不干了。